大家好，猫姐美股交易啊，又跟大家见面啦。我们上一期跟大家讲啊，就是这个股指呢，很有可能这周呢走的是一个温和的回测，然后继续往上去测试前高啊。结果我们看，果真是这样子啊。我们先从 QQ 开始分析啊。周一的时候啊，这是上周五这根凸起来的 K， 周一的时候温和回测了一下，是不是？有好多小伙伴这里吓到了啊。我跟大家讲，没事儿，温和回测啊，数据都没变，然后就继续往上测试这个前高啊。这个是这周的走势，也是我们在上一期油管公开复盘视频给大家讲的这个路线啊，基本没变。那我们在这里的时候，其实跟我们俱乐部的小伙伴讲，就是它大概率是如果这边不跌破的话，下面有个关键点位，那就是往上测前高了。那么现在正在这个路线中，现在呢到了一个比较关键的时候了，就是这个地方啊，一定要小心啊！我们上周其实有跟大家讲，我的线就不画了，就在这个地方前高附近啊，大家一定记住第一力度的问题啊。如果这个前高附近力度下滑的话，尤其是多方的力度啊，那么很有可能就是一个 lower high 上来下来，这个时候回测，除了这根关键点位之外呢，就是还要非常注意它这个力度的这个情况，否则的话哈，如果力度很弱的话，那么这个图形的杀伤力是很大的。这个地方都不一定能打得住啊，这根关键点位。那么下面21日线，因为它起来的时候比较晚，所以也不一定能打住，这个是要注意的地方啊。这个是现在股指目前最大的风险，所以我们一定要关注力度。那力度大家可以看价格轴也可以啊，但是它更多的是体现在比如说像买卖力道这类第三维度的指标，或者内盘重心，尤其是重心啊，是我这个交易系统里的第二维度的指标。熟悉我们频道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过去几年啊，包括在这个地方我们敢于多仓进场的原因，敢于买跌的原因，是因为在这段时间的回测里面，重心指标一直都没有跌破阈值，那就意味着什么？它不是最终的大顶。如果最终的大顶像我们21年底、22年初、22年1月份那种最终大顶啊，它的重心是直接往下掉的，掉得很厉害，跌破阈值或者持续1小时以上。交易时间持续1小时以上下跌，或者跌破阈值，这两个条件满足，那么基本上是要比较大的 sell off 啊，就是一个大顶。那么这里我们敢于买跌的原因呢，并不是无脑买跌，而是因为这里的重心标准根本没有大顶啊，这个两个条件的不吻合，所以我们敢于多仓进场，并且在这里做多。那这个地方我周五是进行了一个减仓的操作啊，现在不到5成，已经4成多了，是这轮上来以最少的仓位啊，最少的是在最凶险的时候的一个仓位，其中包括底仓是2成半嘛，因为要避税的考虑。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我宁可下周观望一下有没有这种可能啊。如果说它继续往上也不是不可以，但我认为这里的 risk reward ratio 啊，就是这个风险收益比已经不太好了，最好的地方在这里啊，但是在这里呢，我觉得已经过度拉升比较久了啊，而且我们之前说的这个金叉，对吧？周一确认之后已经走了1个礼拜了，所以我觉得短线啊，你资金落袋一点没毛病，没问题啊，就怕就算卖飞，我觉得也没关系，好吗？啊，这个是下礼拜的注意事项，以及这周我们要这个股市的要点啊。那么总结起来呢，特点我觉得多方还是比较给力的，然后还有一点就是空方下半年以来一直的特点就是没有乘胜追击，然后在关键点位呢，往往是不是乘胜追击，而是出现空头回补，也就是空方加入了多方的阵营了，它没有继续在这个做空下去，所以这个是近期市场的特点啊，应该没有例外的话还会延续到年底，所以我觉得大家也不用太过害怕啊，没有什么值得去害怕的，只是一个正常的股市的波动行为。那我们就根据这个波动，相应的做好我们的操作和制定我们的策略就好了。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些个股吧。首先比特币哈，它跟美股也是息息相关的，因为我们很多小伙伴虽然没有做比特币，但是他做了比特币相关的美股的持仓啊，所以我们也要看一下比特币。那我在8月份出清的那部分仓位呢，8月份那个高位出清的仓位呢，我在上个礼拜啊已经进场啦，大概的成本是在87K 左右啊，8万7左右，没有在最低点8万4的时候，后来我也没有补进去啊。我这个8月份出的，我大概就进了50%左右，还有50%可能没有机会进，那就算了，因为到年底正好要进行一次定投，所以我觉得这个机会还可以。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我们俱乐部的
缠动买卖点指标。那么所有的会员呢，可以在这个我们专属频道里面任意查询自己喜欢的个股啊，这个全球的个股。那么有30分钟的操作周期，以及1小时的买卖点信号。那么红色的是卖点啊，这个绿色的是买点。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这个30分钟啊，目前确认的买点只有这一个啊，但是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就是确认了一个卖点，这个是短线的啊。你可以看到，其实短线它都还是一个挺规整的一个比较技术的啊，在这边出现小买点，这边出现小卖点，我认为哈，它还没有形成一个日线上的趋势。这就是为什么我今天给大家看的是30分钟的操作周期的买卖点。你可以看到，其实它基本上是在30分钟这个时间周期上下波动。那么日线上，我认为比特币呢，只是处于一种这个买点可能形成的阶段。好，我们看比特币周线哈。那么我上周进场的原因啊，跟大家其实有讲过，就是这根黄色趋势线是周线级别的什么呀？牛熊分界线。我们在这里是把这个21年底出掉的那部分在这里进场了啊，大家可以翻过去，我有管公开复盘视频，我全部都留着。在21年11月份的时候，我说我出掉了那一轮啊6万多的比特币，然后2、3万的时候陆续进场。在这个地方8月份出掉了23年进场的部分之后呢，50%的仓位在这里啊，所以来龙去脉跟大家讲一下 ，in case 有一些新小伙伴不太知道啊。在这个地方，我认为大概率它是可以撑住的，当然要磨合比较长时间啊，要磨合比较久的时间。那如果撑不住的话，它就到下面去了啊。这个底下首当其冲是7万啊，7万是不是觉得比较凶险啊？这个其实7万已经算温和了，因为大家翻一下我们去年的公开复盘视频哈，跟大家讲过，比特币有一个64K 的什么重心点位，那个点位被我当时是说对整个25年都会有影响，为什么？它会起到一个重心拖拽的吸引的作用，不一定 literally 去这边，但是它会起到很大的一个吸引作用啊。比较麻烦的是什么？牛熊分界线周线级别一旦跌破哈，它会进入一个小熊市，这个是大家要注意的地方。所以我们一定要在这个地方哈，非常微妙，多空双方都在盯着，而且很多骗线的行为，这里假突破和骗线的概率是所有的里面，在这种情况下哈，它是最高的。就平常的这些走势啊，看上去都很正常，但是往往在这个地方，它的骗线和假突破是最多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啊。在这里，我认为操作稳妥为主啊，尽量不要合约啊、杠杆啊什么的，还是要看清趋势啊。那么我们看到比特币的这个，你就可以看到美股里面像 Coin 啊、HOOD。还有像这个相关的 CRCL 这些的操作，好，首当其冲的是 HOOD 啊，因为我们讲了很久，我一直在这里说等待进场机会，没有啊，好，这个不管在俱乐部还是公开复盘视频哈，到这里终于进场了啊，我是在这一天进的，也同步了我们俱乐部，然后次日跳空高开，我们小伙伴很开心，然后结果这里回测了一下，我说沉住气，没办法啦，因为它很有可能啊，这种强势股它不补缺口啊。结果你看，还真就是跟 Meta 一样，它不补缺口直接上去，它跌破8日线和21日线才有可能去补这个缺口。好，我们看一下 Coin， 我觉得它现在基本上底部是完成了哈，然后无买点，现在是一个持有状态，所以我的 Coin 仓位一直没有动啊，就这么持有着。我说过，其实我们因为周播有限啊，所以我们就是周播更新的，如果没有提到基本观点，就跟上次一样，不会因为涨或者跌，我们选择说或者不说，那样的话，我觉得就太低级了，连这个交易是什么，我觉得都不，起码不尊重交易啊，所以这个请大家放心啊。现在我觉得还是这样，它底部出城，第一点，第二点就是持有标准，无买点啊，没有什么触发。我们看下 CRCL 吧。CRCL 它是一个下降趋势线，目前还没有突破，但我认为突破只是时间问题啊。它其实是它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底部特征，跌破的话不要想了，它还会底下是深渊啊，这个就没有底了。那么如果70守住，基本上它现在的态势是想要做成一个底部啊，底部出城，且慢慢的在下个礼拜突破下降趋势线啊，这个是对它的一个操作。好，特斯拉最近的涨势都不错啊，在这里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小伙伴灰心失望是吧？我当时跟我们俱乐部小伙伴讲，特斯拉没有变啊，观点一直没有变，它就是一个持有标准，它这轮下来其实已经算是强势了。大家看这个大盘那轮回调都调得比较深了，特别是 QQ 啊，但是在这边 QQ 继续下跌的时候，其实特斯拉是企稳了，而且它在384.12这根重要的分水岭上面，它是2次测试都挺住了，所以我觉得它是继续持有标准。你看它是不是继续涨上去了？但是我发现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涨上去之后有很多小伙伴会 FOMO 哈，有一些那在这里的时候耐心又不够，总觉得哎怎么老跌呢？所以我觉得就是我今天也跟我们俱乐部小伙伴讲，就是说你做交易哈，一定要克服这种上涨就 FOMO， 但是
时一下跌就没耐心持有的这种情绪上的杂音啊，这个是比较容易干扰我们做交易、做决策的。所以我觉得交易一定要有一个比较好的心态。首先，在它风平浪静和它潜伏积蓄力量的时候，一定要有耐心持有，不能说一买来第二天就希望它涨个10%几20%，恨不得这个心态就会比较麻烦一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它涨起来的时候也不用太 FOMO 啊，这个不能这样，因为这样的话就会影响你的判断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通过特斯拉这只股票还想提醒大家的。目前我觉得仍然是持有标准，但是要注意短线过度拉升有一点多了啊。如果你是做短线的，我觉得在这里止一点盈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460是它一个短线阻力，以及这个460、470这个前高这个附近啊，都是它的一个短线的阻力区。那么这个地方下来回测一下，倒一下，这个430、450这个附近做一个这个区间啊，均线的这个回踩，这个是非常正常的。那么如果你是做日线级别的，现在我觉得可以继续等待它蓄势结束之后，它会继续上攻2次去测试这个前高啊。那么测试的次数越多，它通过的概率是越大的。这个就是一个股票正常运行的一个逻辑和态势。好，我们看下英伟达吧。好，达哥我们要看一下，因为它比较重要，是一个半导体的一个风向标啊。当然现在风向标意义稍微减少了一点，因为其他个股也奔放起来了。我们在这里跟我们小伙伴讲过，这个182这个附近是有一个这个非常重要的市场共识的点位啊。这个点位不跌破，那么慢慢的它底部下降趋势就可以改变，因为它这个还在一个下降趋势里面啊，这个是要注意。达哥最近是动能力度都不太好的一个标的，所以在这一轮回调，大盘回调的时候，我这一轮加仓就没有加达哥啊，这个我们俱乐部的小伙伴都知道，原因就在于它的力度啊，稍微我觉得动能弱了一点。那么如果有关注它的小伙伴，我觉得首先182附近那个点位你要注意，最好不要跌破2次回测这个底部啊，会加大它震荡和横盘的周期，而且会让它的动能进一步衰竭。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它的21日线目前是它的一个重要阻力，大家看连突3根，连续3天都是21日线突不上去，然后以8日线做支撑，在这里啊，在这个区间里面徘徊。那么如果突破21日线，它才算进入稍微激进点的右侧啊。如果同时在突破下降趋势线，才算是真正的这个叫什么？这个苦尽甘来啊，这个是达哥的一个注意事项啊。Meta 我们的观点也是不变的啊，继续持有，有一个小缺口，但是缺口我觉得它如果说大盘近期要继续这个稍微回应过度拉升的话，那它有可能近期会去补这个缺口，想补仓和加仓的小伙伴可以进啊。其实开频道以来哈，也有很多小伙伴留言就说，哎，很想做交易啊，全职交易等等。那么我之前在职场的时候有一个实习生啊，现在已经是进入那个工作机构的中层了啊。他那天也跟我讲，他说他最近在职场遇到一些天花板啊，这个中层一些这个办公室政治啊，一些等等事情，觉得有点力不从心，想做全职交易。那我是提醒他，你尽量能在职场上，其实开拓一方疆土的，还是尽量不要抛弃，因为全职交易是件非常难的事情。首先交易你就要克服各种人性啊，这是没有捷径可走的。因为在职场上或者什么有很多套路，现在我回顾起来啊，但是做交易没有套路，你只有真真诚诚的面对市场和面对自己啊，最重要的是。你没有办法糊弄你自己是什么样的人最真实，你要去接受它，就是它是非常难的，然后要克服心性。然后另外呢，我觉得如果没有做到就是这个稳定盈利啊，那你全职交易一定要谨慎，因为其实人如果离开自己惯性和熟悉的环境哈，一开始还是挑战比较大的。像比如说我跟大家分享的，在那个就是解放战争的当时的国民党2级上将啊，这个徐州剿总司令刘志将军，他后来解放战争失败之后呢，他就是跑到印尼，就只能到印尼去教英文，就是去教书去了。然后生计也一度非常的困难。那么你看，像比如说张国焘啊等等，他是脱离了这个系统之后，他一度生存都出现问题。然后在香港就是住在一个小楼里面，然后就是写书为生嘛。这些就是都是过往的哈，并不是对政治人物有什么评价。我只是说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因为最近在阅读这些方面的书啊，就想起来，你看这个曾经都是呼风唤雨的这种高级将领啊，转眼就是这个样子，因为他们离开了他们熟悉的体系和他们整个这个
职场的土壤。所以我虽然是做全职交易，我还要适当给大家浇一下冷水啊。这是我觉得你一定要实现稳定盈利之后再考虑全职交易，因为交易真的是很难。那么当然了，回过来我们看做交易，我觉得对我来说是一件很适合的事情。怎么讲？我觉得是世俗的枷锁无法束缚自由的灵魂啊！对我来说，这些职场啊、办公室政治啊，还有去看他人的脸色啊，或者对外寻求啊，这些对我来说就是世俗的枷锁。而且，其实我从小就是一个对这些东西比较无感的人，所以我觉得自由的灵魂比较重要。所以做交易就是把自己，你可以做一个血居人，是吧？自己高兴就好了，然后跟市场进行对话，去真实的面对自己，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反而是一件很舒服的事情。所以这真的是看个人啊，就是各行都有各行的不容易，并不是外面看的那么光鲜亮丽。我觉得这个是我想要提醒大家的。看到最近有一些小伙伴很冲动想进入全职交易，我不得不给大家浇一下冷水啊。我觉得要认清现实。那么另外，我觉得我的技术水平呢，我觉得在交易界，我觉得真的是一般吧，因为这个我见过非常多交易的大牛啊，高山仰止。当然，大牛并不代表他不会犯错误。就比如说我之前非常高山仰止的几个交易大牛，他们最后都退出交易，因为有1-2笔极大的失败、极大的失误，那不是一般人能承受的失误。最后他们就，就世俗上说亏废退市吧，我觉得也不能这么去评价，只是说人家就离开交易这个了。所以我后来就发现，没有什么股神，也没有什么永远的大牛，人只是这个环境下一个产物。如果你不能收敛自己的心性，如果你不能执行交易纪律，不管你是多大的牛，也不管你过往成绩怎么样，你依然要滑铁卢。所以交易就是这么一件残酷的事情哈。所以我觉得，反正我没有办法做到像股神那样永远对，但是我能做到的保证的一点就是我真实的呈现给大家，做错了也好，做对了也好。当然了，做对了有时候更多的会嘚瑟一下啊，但是绝对没有永远卖在最高点，永远卖在最低点这种事情。我觉得这种事情本身就是很愚蠢的，也不可能，不现实。所以我想请大家这个看清楚一点啊，这个不要误会了。首先我这个水平呢，也就是那样啊。这个如果你连这种水平你都觉得不可能实现，那我觉得这个格局要打开啊。这个世界是很大的，天空啊是limitless， 天空是无限的，永远往上看。往上看，你首先要相信它，你首先要接受这个现实，就是天空是无限的，牛人有很多，对吧？你才能进步，而不能看到一个他好像做对了80分，你就觉得80分怎么可能，一定是作弊。这个是我想要这个分享的。总之，我觉得啊，这个我们看上去这一根一根的 K 线，其实不是 K 线，都是我们过往的人生的总结啊。最近像那个 Wins 老给我推荐那个 Windows 什么 History of the Day， 就是你历史上的今天你都在干嘛，然后给我推的全部都是我的这个 K 线，我所有的 K 线的那个图片。然后我想说，难道我的人生就是 K 线吗？后来我突然明白过来，就是对的，这其实 K 线它不仅仅是技术形态，它就是我们人生那一天的点点滴滴的缩写。比如说，我可以很清晰的记得当天我的一些我做的好的地方，我的喜悦，和我做的失败的地方，我的遗憾。当时我是多么的沮丧，这些我觉得其实都深深的印在了我们的记忆里面，也在我们的人生留下痕迹。所以我那天在周3会员复盘视频的时候，跟我们小伙伴讲，真的是我觉得最 reward 的事情是跟大家一起去经历这个人生吧，就是我们的人生交集到了一起，因为美股走到了一起，每天在交易时间涨涨跌跌，我们的喜怒哀乐和我们其实人生无形之中的点滴都凝聚到了这个 K 线里面啊。我记得我还分享了我当时22年生病最严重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最好的诊所就说我是这个绝症哈，但是当时我的医生跟我讲了一句话，他说他背后有一张地图，他说这个地图呢，他说你知道是什么吗？是这个人类祖先走出非洲大草原的那一个地图。他说我们人类的祖先如果没有这个勇气，当初去勇敢的开拓未知的世界，克服自己内心的恐惧和绝望的话，就不会有我们今天。所以他说他鼓励我一定要从这个绝处逢生，要看到希望啊，也就是从绝望中寻找希望。我当时是非常受鼓舞的，所以我也跟我们的会员讲，我当时我记得复盘好像就前面一半技术部分，后面都讲人生茶话会，然后我们会员也特别搞笑，说啊这个我听技术的部分永远在走神，但是一听猫姐的茶话会听得聚精会神。
我说能不要这么像我吗？以前我在这个数学课上的时候，就数学老师说什么我全部在走神，但是老师一说段子我就记得清清楚楚。开玩笑啦啊！其实我觉得每个人的人生他可能使命和意义和价值都不一样，我们只要找到自己的这个所在，自己的价值所在，我觉得都会是一个非常精彩的人生。好啦，希望美股下周能够继续这个给力，然后以数据为基准吧，我们不骄不躁，不以物喜，不以己悲，一切看数据。好啦，那先到这里，祝大家交易愉快，下周再见，拜拜。Welcome to the trade game, where money's made. Stocks rising and falling, every decision's weighed. We're here to learn, to hustle and to trade. Get ready for the beat, it's time to upgrade. Check the charts, study trends, make your move. Analyzing data, gotta be in the groove. Bulls and bears, watch them dance to the rhythm. Trading stocks, living life with no inhibition. Trade the beat, make the profit rise. Chart patterns moving, it's a wild ride. Numbers don't lie, we're here to thrive. In the stock market, where fortunes collide.